当红小生杨洋主演的《舞动乾坤》开拍前火得一塌糊涂，结果却扑得无声无息。小鲜肉的流量法则失效了吗？小说界大神天蚕土豆的大 IP 拍出来，在豆瓣上的评分只有 4.8 分，可以说扑得一塌糊涂，可见其内容了吧。在对天蚕土豆抱有信心的前提下，我去瞅了两眼。开头是一场决斗长打斗戏，讲道理，这场武戏有点让我眼前一亮的感觉。首先，人物不再是滤镜磨皮，严重到看不清细节，反而每个人脸上都脏兮兮的，脏就有了真实感。而且杨洋因为专心拍这部剧，沉寂了8个月，一心一意泡在剧组不接外物，导致外界一直以为杨洋胡穿地心了。其次，让我很有信心的是，这个片的导演是张黎，没错，就是拍出 9.6 分走向共和和 9.5 分大明王朝的张黎。前5分钟的武戏真的有点吓人，明显是有精心设计过的场面调度。其中一个镜头是杨洋被摔在墙上，眼边就是一个尖庄子，镜头对焦在尖庄子，下一秒虚化，杨洋的脸凸显出来的时候，感觉这个镜头在电视剧烂片领域还挺牛逼的。嗯，可以的，这很张力。然而等这场打戏过去之后，杨洋一个回眸一笑，吓得我手一抖，关了视频。不好意思，有点油腻，有点辣眼。讲道理，粉丝和营销也拯救不了这部剧了吧？你们觉得这部剧怎么样呢？欢迎评论探讨。We'll be right back.